各位早晨，歡迎收睇《開市錦囊》，我係林子彤，而家先同大家跟進翻咧歐美股市上個禮拜五咧收市嘅情況先。咁啊，睇翻最新嘅局勢咧，暫時未見舒緩啊嚇。歐美咧加強對俄羅斯嘅制裁，將俄羅斯咧多間銀行剔出咧全球銀行金融電信協會 SWIFT 嘅支付系統啦，道指期貨今朝早咧曾經要跌超過500點嘅，納指期貨咧更加插大約2.5%，油價急升超過半成，布蘭特期油咧一度重上每桶$100嘅關口。而上個禮拜五咧，據報俄羅斯總統普京咧準備派代表團咧同烏克蘭會談。令到市場憧憬兩個軍事衝突有望逐步化解，美股道指收市大升834點，收報是34,058點，升幅大約2.5%，是去年11月以來最好的單日升幅。標普500指數就升大約2.2%，收市就報4,384點，升95點上來的。納指就轉升大約1%，收報13,694點，升221點。睇埋喺美國上市嘅港股預託證券啦，造價普遍上升，匯控借備半價收市升3.5%，騰訊升0.39%，阿里巴巴升0.1%，美團升3.52%，國壽升1.95%，中石化升1.05%，中石油跌1.59%。至於歐洲股市都係全線向上，倫敦富時100指數收市升282點，收報7,489點；法蘭福德指數收市升515點，收報14,567點；巴黎 K 指數收市升231點，收報6,752點。睇埋油價啦，咁啊，紐約期油收市係要跌大約1.22美元，收報每桶91.59美元；倫敦布蘭特期油就係跌1.15美元，收報每桶97.93美元，兩者跌幅都有超過1%。看埋金價啦，國際金價近期攀升，投資者先行獲利，資金流出金市，國際金價急挫大約2%。紐約期金星期五收市跌38.7美元，收報每安士1,887.6美元。睇埋最新嘅美元匯價，港元7.811，日元115.514，歐元1.118，英鎊1.337。瑞士法郎0.927，加元1.276，澳元0.718，紐西蘭元0.669。美國國庫債券10年期債息率就報1.9%，30年期債息率就報2.23%。睇埋港股啦，啱啱開市咧嘛，早段曾經升過上嚟嘅，但係而家拉鋸狀態啦，跌翻59點，22,705點。國企指數跌緊10點嘅，最新漲7,983點。大市暫時成交咧65億幾。這個環節同大家跟進到呢度先，稍後翻嚟咧，仲有其他嘅直播環節，轉頭翻再見。耀財 Money In 提提你，現貨黃金買入價1,912.41美元，賣出價1,912.67美元。現貨白銀買入價24.333美元，賣出價24.362美元。以上資訊由耀財 Money In 提供。